是把整个阿联酋航空上最难吃的餐都点了一遍吗？我开始怀疑自己了。好久不见啊，大家！这里是草根航评，花4000块搭乘阿联酋航空的空客 A380头等舱，从曼谷飞到香港，一番体验下来，究竟是好评如潮，还是槽点不断？先给大家看看这人潮汹涌的素万纳普机场，这场面就跟赶了场大集似的。还好头等舱旅客呢是可以使用快速通道的，几乎是一个瞬间摆脱嘈杂的过程。这次呢没有提前到达机场，所以留给我炫饭的时间呢只有半个小时左右。关于阿联酋航空的头等舱休息室，总的来说热餐是非常一般的，但是冷餐的种类很齐全，而且口感呢几乎都不差，所以呢我就浅拿了这么一点儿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把更多的时间留给这段1688公里的航程，跟随我的镜头一起出发吧。Hello, Hello, 1K。登机之后呢，客舱经理安排了一名东亚面孔的乘务员来为我服务。我以为乘务员小姐姐会跟我说中文呢，但是吧，她确实一直在用英文来跟我沟通。我当时呢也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也没好意思问，所以就只能硬着头皮用我的散装英语进行交流了。语法上大家就不用想了，肯定是完全都不对啊，见谅就好。回想我上一次飞 A380的经历，也是2021年的事儿了。咱们这次所搭乘的空中巨无霸是2011年12月16号加入阿联酋航空的，第一次飞他家的头等舱。说实话啊，跟我心里想的那种头等舱的高级感还是不太相符的，甚至还稍微带了一点土气。映入眼帘这么大一片区域的桃木板件，还有这明晃晃的金色，颇有一种上世纪70、80年代老式国际酒店的感觉。话说我上一次见到这种类型的桃木内饰，还是坐在老宝马的 E39里边。不过转念想想，把最富足的东西直接体现在明面上，这可能也是这种豪国的习惯之一吧。OK， 所以 1K 这个位置是一个比较容易被忽略的位置吧。我现在已经登机有20分钟到25分钟之间了，但是仍然没有见到我的拖鞋。我看到其他人都已经发完了啊，这个我这儿确实是没有，然后也没有人过来问过我什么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Can I have a choice of 2 meals? Yeah. Oh, okay. Tuna tataki and roast chicken and beef this one. So tuna tataki appetizer and a beef tenderloin, right? Okay. Yeah. Any drinks after takeoff? Apple juice. Apple juice, sure. Always apple juice. 这种特色小吃椰枣也是阿航航班上的老演员了，我愿称之为阿联酋老甜枣。为什么这么叫呢？因为真的老甜了，苹果汁的浓度也是阿拉木图级别的，齁甜。当时我就想啊，这么爱吃甜食，身材管理怎么办呢？后来我想明白了，大家穿的都是长袍，所以应该也没人在意身材吧。2小时冒头的短航程就没有洗漱包这种配置了，但是像迷你吧台里的小零食和饮品，隐藏在化妆镜里的护理套装，中东版本的机上老头拖鞋，以及这个小本子和笔，如果你想带下飞机都是可以的。阿航甚至会贴心的帮你准备一个袋子来装这些东西。不过在这儿还是要吐槽一下这个迷你吧的开关，接连按了好几次都是失灵状态，好不容易打开了，结果还是踉踉跄跄的。哦，这种感觉和我之前有一次去吃突尼斯菜，他们那块也有一种这样的咖啡，然后喝起来的口感差不太多。怎么说呢？很香，但是又伴随着某种双黄连的味儿，反正挺奇妙的。在飞机驶向跑道的途中，一架在太行380赫然出现在我的视线中。曾几何时，他们也频繁出现在最繁忙的航线上，甚至就连曼谷到香港的短途航班也有他们的身影。而现在却无法摆脱在机坪上任凭雨打风吹，等待被公开拍卖的命运。但对于曼谷的航空爱好者而言，至少还能在自家机场看到停场的他们。而如今的我们却只能通过互联网才能看到南航 A380的存在。所以不管怎么说，到现在为止，能够坚持运营 A380的航司，至少都是能顶得住成本压力的。当然了，也有像阿联酋航空这样并不认为自己存在压力的。OK， 我们准备起飞啦！让我们来尝一尝这道前菜到底怎么样。就是没有给我带来太多味蕾上的冲动，让我觉得吃了这道菜很开胃。口感上是一种烟熏比较浓的一种肉，可能是千人千面吧，有人喜欢吃，有人不爱吃。
我属于后者吧。煮菜的第一道牛肉，切的时候还感觉食材挺嫩的，但进入口腔咀嚼之后就不对路子了，能感觉到非常明显的柴，口感不是很 nice。而旁边这个像是混合蔬菜饼的东西，更是让我直接吃出了痛苦面具，着实是好吃不了一点。我甚至觉得干巴老头的干巴烂翅都比这个好吃。剩了这些就让乘务员撤餐了。我不瞒你们说啊，到这一刻我真的把全部的希望都寄托在烤鸡身上了，而结果就是整个鸡肉散发着一股很难闻的哈喇味，就吃了一口，果断再次撤盘。熟悉我的朋友都知道，我是几乎不会浪费任何飞机餐的，但这一次原谅我，我真做不到了。我是把整个阿联酋航空上最难吃的餐都点了一遍吗？我开始怀疑自己了。餐桌这一块呢，也存在着这么一捏捏的鸡肋，只要不收起桌板，你就出不去。掉在脚下的东西也没有办法丝滑捡起，必须手脚并用才行。什么？你想拿一下书包里的东西，那你恐怕只能爬进去然后拿了。总之，伴随着些许的狼狈，需要吃完全部餐食之后才能出去，跟逛宜家简直是一个路数了，属于是。得益于撤餐的速度，抢回了一些时间，我呢也有机会带大家看一看这架空中巨无霸的洗澡间。各类洗漱备品的准备还是很齐全的，包括专用抽屉里的卫生巾，香水也是宝格丽的。其实这趟短途航班也开放了淋浴，但因为航程用时实在太短，所以呢只接受1到2人的预约。说一说整体感受吧，我个人觉得是非常一般的。从审美上来说，过度外放的豪可能不是我的菜，硬件上也存在着一些问题，譬如迷你8开关的灵敏度。另外呢，我这个座位的 PTV 也存在问题，机外视角也是完全看不了的，有那么点小遗憾。而在全部的飞行过程中，你也能感受到，很多时候乘务员都是在急急忙忙服务，而旅客也是在匆匆忙忙的体验，更别说是像我这样既要体验还要拍摄内容的，难度真的非常大。我甚至都没能抽出时间感受来自头等舱的平躺。如果你想什么都体验到并且记录到，去搭乘航时超过6个小时以上的国际航线吧，你一定会感受到更多。而反观这条第5航权航线，真的可以说是一条能够累死航空视频博主的航线了。但对于航空和旅行爱好者而言，它也的确是一种可以在花费相对少的情况下打卡空客 A380头等舱的好方法。真实航旅尽在草根航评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